你想知道啊，过来，我来，我告诉你，我们的作战计划就是把所有小鬼子都赶出中国去，把你这个汉奸交给人民审判。<笑>你看到那几个彪形大汉了吗？啊，他们可从来没有尝过女人的滋味，要不？ 你们几个听好了，给我好好伺候林木谦的小姐，听到没有？是。赵天虎，赵天虎，你这个畜生！绑上，哟，走，走。
这个不堪大人的招架，这些军你们赶快管制炮弹，我去阻击八路军。嘿，抓紧抓紧！兄弟们，出去！外面打起来了！混蛋！兄弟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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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兄
能不能炸掉细菌工厂，就看你自己的实力。刘达。
你他娘的是不是人呐？你姐为了你连命都豁出去了，你都忘了你姐怎么救你的？！轮不到你来教训我！大龙哥！小天虎！把枪放下吧。我们的政策是优待俘虏。